2005年，去年的，好，那个蝴蝶机吧，我们应该对这不陌生吧？那它到底强在哪里？好，到底你说它为什么这么贵？哈，2万多块，其实不外乎就是什么，那个它的这个叫处理器嘛，就跟它引擎一样，它的引擎要四核心的。现在的新的手机哈，至少都8核心、16核心都有了。反正呢，核心数越多哈，相对的跑得越快了，那你就不用担心了，啪啪啪啪2下就出来了哦。所以为什么我一直很想要换新手机，就是流畅感差太多了。旧的手机即便它没什么问题，一样非常好用，但是跑起来就是比较慢。好，慢多少？其实慢很多哎，真的。所以买下去还是觉得还蛮值得的。好，OK。第二个的话呢，你的荧幕。5寸，你说够不够啊？现在不够哎，我发现5.5寸哦，还是不够哎，感觉要6寸，可是7寸呢又太大了，放口袋好像放不下，所以这个很两难哦。所以大概标准基本上大概5.5寸，我觉得是合理的大小，所以我现在就用5.5寸哦。那早期你说4寸，现在你看那个4寸的，你就要贴在脸上看了，太小了，好，尤其是可能年纪。越来越增长的话，你那个视觉可能老花看，所以可能要大概6寸、7寸的吧，哈。再来的话，底下有个 RAM 跟 ROM，我发现同学跟 RAM 跟 ROM 哦分不清楚。RAM 的话叫记忆体啦，其实你手机会跑慢，就是 RAM 太小就对了。反正记得 RAM 要大就对了。RAM 要多大呢？2G 够不够？其实2G 是刚刚好而已。所以如果你的 RAM 是小于2G 的话，所以你可以看嘛，你刚刚那个 CC 可以呢，不是秀出来你的手机里面的 RAM，如果小于2G 哈，我是还蛮推荐各位，如果你是入门的使用者的话，那你又有什么？哪一家电信公司啊？像中华电信不是零元手机，随便一只零元手机都2G 以上嘛，好，你就干脆哈去给它升级一下。那如果你不要拿那个零元手机太 low 的话，你就稍微再贴一点嘛。好，贴一点，至少2G 啊！现在还有3G 的 RAM 哦，记得哦，关键字在这里，所以重点应该是看这个啦。RAM，OK，记忆体，OK 啊你，你后面这个东西叫 ROM，ROM 指的就跟你电脑的硬碟一样了，硬碟空、硬碟满的还是可以跑啦，但是 RAM 哦，如果用满的，它就会卡卡的，很卡、很钝，所以你如果手机很钝、很卡，很抱歉，就是记忆体的关系。怎么办呢？在记忆体上面下功夫，要不就是怎么样？买来之后，干脆现在最新的是 4G 的，你就一次买到那个最高阶的 4G 版的，好像 iPhone 还没有 4G ，iPhone 好像也才 2G ，iPhone 6好像也才 2G。如果干脆你买到 4G，我跟你讲一劳永逸啦，你不用这些东西全部都不要装了啦，装这干嘛？对不对？哈，记忆体大一个不行的，所以没有这个问题。那如果你是什么 1G 的 RAM 的话，像我旧的手机就 1G 而已，对，那就很卡啊，怎么办呢？你就是因为就好像你的收入不多，所以你要量入为出嘛，因为对不对？那如果你现在是个对有钱人，你管他就这样花就对了，好，OK。所以 RAM 是关键，好，那为什么人家手机贵在这里啦？好，RAM 的部分，所以如果你的手机，假如你现在手机哦，拿的没有这些条件啦，而且你要入门，然后我就是归根究底都是这个问题，这个问题解决了，你后面就没有问题了。好，OK，所以我发现你们跑来问我的问题，我后来发现都是你的工具可能要升级一下。好，OK，再来那个 ROM 啊，那你说 ROM 老师16G 够不够？我是觉得哈，看你要不要装一些影音，就是电影啦，下载电影，因为电影是很花那个空间的，不然的话其实都还好，16G 应该够了。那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说呢，它这个 ROM 哈，可以透过什么呢？透过 SD 卡可以做那个扩充，有没有？现在有那个 Micro SD 啊，很小一片，对不对？但是要特别注意，不是每一只手机都能够扩充的，所以你买的时候哈，你要先确定一下，因为这边没写。他没有写说能不能扩充 SD，如果你可以扩充的话啦，你就去买一张 SD 卡，随便买一张64G，像我最近才买一张64G，
好像也才500块而已吧。64G 哦，500块， 64G 你可以放多少东西？对，放非常多啦，就不用担心了。所以 ROM 的问题可能还比较少。如果你这个 ROM 哈，它比较小，但是确定一下它的记忆卡能不能扩充，可不可以插那个小小一片？应该各位都知道吧，就跟相机一样的那个 micro SD。如果可以插的话，那你 16G、8G 都没关系，可以插上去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基本上哈，应该像我看很多同学都买华硕，华硕里面拆开也可以插啦一片。好，那你就把它升级一下，就这个问题就一劳永逸了哈。那、啊、再来的话呢，还有 Enjoy 的那个什么版本呢、啊？现在这个是 4.1 嘛，现在都 5.1、5.2 以上、5以上的版本。不过你说这个版本有没有差别？其实我觉得差不多，4跟5好像差异性就不大了。好，所以这个版本再来相机功能，那你说几百万像素够哈？其实大概800万像素以上都很够啦。这个最后哈，只要像素够多，关键呢其实还是在那个镜头的模组技术啦。很多其实比较好的都用 Sony 的模组啦，所以你买的时候确定一下它拍照效果好不好啦。不过拍照效果好不好，其实你在网络上就会有很多所谓的开箱文，比如说这只手机的开箱文，就会有人怎么样呢？部落客哈，帮你拍照拍回来给你看，看一下这个相片是不是你要的效果。如果不是的话，那你就换一支了哈。有些比较强调是照相功能，那另外还有什么光圈？这个光圈大小重不重要？其实，在天气好的时候都不重要，但是如果你天气不好或者在室内的时候，就差很多了。光圈这个数字越小，表示光圈越大，在室内拍的效果越好。OK， 所以一般不就标榜 f2.0 有没有？甚至还有 f1.8 哦，那个的话当然哈、哦，越小数字越好啊。其他的话还有什么高级？还有什么？防泼水有没有？记得哦，是防泼水，不是防水。防泼水跟防水不一样哦。你不要说哦，我这次有防水，我把它丢进那个什么呢？浴池里面看看，哦，你的灾难就来了。OK， 所以特别注意哦。那这个有个 IPX 有没有？这个是防水的标准。数字越大好像越防水，好像最大到8吧、哦、最高几乎可以潜水到那个深海里面都不会进水、哦、但是这个我想你可能要先去确定一下 音效的效果，这个我觉得 不是很重要、哦、那这个是去年的版本、哦、是这样子。那今年的我也把它再截一张新的，就是蝴蝶机的最新的版本是这个。那价钱你会发现、哦，它就比较2016的今年的版本、哦、你会发现哦，它最大的改变在哪里？ RAM 3G 的有没有？2G 变 3G 所以、哦、如果、你想要买一支没有问题的，就是不要再管什么记忆体啦、哦、你不用装那些的话，你就买一支这个 ROM 的话呢，它就是 32G。 那 32G 基本上如果你不要装太多啦，你也不用插卡， 32G 也够用了、哦、OK。那另外它标榜什么2200万素的什么景深镜头哦 ，OK， 哇，景深一般要拍出景深，大部分都是单眼相机啊，才有办法拍出比较有景深的效果。哇，可是它居然把那个单眼相机的那样的效果哈、哦，加在手机上面，所以它可能在这部分呢、哦、拍出来的拍人像的话，前后就模糊掉，人很清楚，那景深就很浅嘛、哦、，OK， 所以这个也许就是一个卖点。另外它的那个有没有 CPU 啊，4核加4核8核 OK 齁、哦、像我现在手机也是8核的，跑起来就是快就是流畅齁、哦、就是没什么 KK 的感觉啦齁、哦、啊，然后萤幕的话 5.2 寸，其实 5.2 寸齁、哦、看起来还是稍微够了啦，但是还是感觉小一点，那 5.6 寸差不多吧我觉得齁、哦、好，这个是新的。那它有标榜另外一个就是什么支援 4K 录影，诶 ,4K 你想说 4K 你只听过 22K 没有听过 4K 对不对齁、哦、什么叫 4K 啊？其实这个 4K 指的就是说齁、哦、我们原来的那个解析度齁、哦、一般的相机大概拍出来都1080
乘1920吧，大概是这样子拍出来啊。假设这个是垂直的解析度1080，解析度1080哈，啊，当然还有720的嘛，720就是垂直解析度，也就是这个解析度哈，数字越大，它相对的它的那个怎么讲，细致度越高，所以你可以看啊，反正你的相机都会出现什么1080或者是720，那所谓的 4K 哈，指的就是说呢。它的横向解析度，横向哦，现在这个是纵的，它变成横向的，横向的这边到这边哦，有4000，那也就是1080的四张的啦。实际上就是它这个一个哈、哦，等于以前1080已经是最高了，现在4K 是有4个1080，所以它的画素哈、哦，哇，细致到不行。所以如果你把这种哈、哦、拍出来的影片放在液晶荧幕、液晶电视看的话，哇，真的是栩栩如生，细致到一个不行，等于就是那个跟看相片差不多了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拿来录影哦，等同就是将来录下来那个影片，其中任何一张把它截图下来，都可以拿去冲洗了。哦，哇，那这不得了，所以以后看到思源 4K 啦 ，4K 就是一个哎重要关键字。就是录影下来的画质超清晰就对啦，不过当然前提是你家里电视要够大了才看得出来，万一家里电视还是32寸以下或者40寸以下的，你买 4K 也看不出来啦，或者你 4K 放在什么呢，放在你的这个萤幕上看你也感觉不出来啊。为什么？因为萤幕太小了，你放在大萤幕的话，比如说你家有50寸以上的大电视， 4K 录影下来的放上去看，哇，那真的是叫感觉就很明显的齁。OK, 那、啊、后面还有什么防尘，其实刚刚之前有提就是推一个防水，对不对？那防尘也是未来手机推的，就是说它不会因为有一些脏污齁让它里面会进一些灰尘进去，但是它这边没有细讲就是 IPX 到几个等级，所以你可能要看一下，我不晓得说它这个防水是防潜水还是防泼水啊，是不同的、哦、你不要把那个防泼水当成防潜水拿去水中试试看、哦、不过真的国外有一些那个测试单位、哦、很奇妙啊、哦、他都会拿那个手机、哦、来做测试，测试什么呢，比如说新的 iPhone6 或者是 Samsung 的那个 S7 出来，他就拿来做丢进水里试试看有没有坏掉， YouTube 上面有影片。另外他还测什么，测说防摔，比如这只手机从多少高度坠落之后它坏掉的感觉会怎么样啊，其实你会哇，这这么新的手机拿来摔，就是有人这样做啊。实际上越高阶的手机越不耐摔，而且一摔下去你送回原厂至少都是5000-10000起跳，随便啦，反正你那萤幕一摔就是5000-10000的。 OK 哈，像那个 Apple 的 iPhone6 以上嘛，以上就是一摔萤幕就是10000起跳原厂，但是如果你要找外面厂商它有比较便宜，之前有朋友好像3000块就可以搞定，不过那个是到光华商场周边啦，它有那种专门修 Apple 的、哦、那如果你要原厂的就是要破万的，一个东西也没有超过10000，你想说那花那么，不过这东西是耗材，所以特别注意、哦、像手机就是这样齁。 OK, 好。那其他的话呢，我大概这个我想数据不是那么重要。那未来的话这些比较重要的成长齁，大概有这些啦。比如说一些趋势好了，到底未来有哪些重要啦，那这个我想了解一下就好了齁。但未来手机大概不外乎就多核化。多核化就是4核、8核、16核齁。那一直在多，那主要现在已经都八核心了，那也就是让你的手机跑得更快、啊、第二个的话 5G 了，现在你说上网现在 4G 吃到饱好像不够啦， 5G 4G 都这么快了，那 5G 要干嘛，想不到、啊、不过、啊、你不用担心，往后的话像 4K 电影都可以直接在你手机上流畅的播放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可能需要更大的更细致的萤幕，就可以很舒服的观看一个电影，那再来的话业者就会卖你电影，所以它就是一个消费的一个模式齁、哦。
那 Nokia 啦。另外的话，信卡哈、哦，各位现在好像都是去买一张卡，不过他现在好像推一个什么一信卡，就以后不用换卡，可以把它写入，直接可以换哈、哦。还有什么跟付费啦，像其实像大陆哈、哦，很多很方便，他们是直接怎样用手机就可以付费了。好、哦、啊，在台湾好像比较少，所以现在也在推什么直接手机就可以。我有个担心就是手机就是你的钱包了哦，那些手机要更看好。然后指纹辨识，像现在新的手机有一些是直接呢，你要开机，如果不是你本人的话是无法开机的，你一定要按个指纹才能够进去、哦、当然如果你担心说像刚刚有同学担心说手机里面东西被看到、哦、那你就是啊买一支这种指纹辨识的。然后 RAM 的话持续在增加，现在新的大部分都4G 的、哦、现在平均都 2G、哦，另外所谓的虚拟实境，啊，虚拟实境现在宏达电一直在推这个东西啦。那所谓虚拟实境就是，反正呢，你眼前的东西看到就栩栩如生啦、啊，啊，也许你没有去动物园，那你眼前虚拟实境看，感觉你就在动物园里面，甚至你可以摸到那个东西，它甚至有回馈器可以让你感觉到，你不用到那里就可以感觉到好像，所以这个在展场就很好用，很多地方你不需要到现场，你就可以感觉到好像真实在你眼前发生。啊，所以这个东西的话呢，像智慧电视，这个我想已经不是什么了，智慧汽车也不是什么东西了，不是什么新闻的。啊，在虚拟实境哈、啊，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，诶，像游戏哈、啊，像所以现在年轻人宅男应该会更宅吧？为什么？因为哇，更栩栩如生，根本不出门，什么东西都可以感受得到。另外可以用在什么汽车、房地产、精品的购物体验，比如你没有开过这台车。它是有个虚拟实境可以让你试开看看，哎，感觉一下哈、哦、啊，房地产啊，甚至将来在教育、旅游这些应该都可以哈、哦、啊，就情境类似像这样子，它就带一个像这样的一个虚拟实境的一个装置，然后呢，手上可以拿一些东西，甚至它有一个将来也许有一个触感器吧，哦，可以让你感觉到那个东西的出现哈、哦，啊，大概是这样子，所以因为。我们在讲这个之前，我发现大家共通的问题就是对于那个你的手机其实不太了解啊，所以呢，等一下的话哦，当然因为中午要吃饭的，那也许你等一下可以跑一个东西啦。我刚刚讲过，就是说你如果要了解一下你的手机的话，可以去装那个一个 app 哈。我这边我看一下这边我的手机是不是也把它移，你可以在那个 Play 商店里面哈。去装一个那个所谓的安兔兔，哈、哦，背景启用，我是不是这个把它移掉了、哦？那个主要就是测出来哈、哦，可以让你知道一下你的这只手机哈、哦、一个大概的情况。OK， 那中午我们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，那下午我会再继续跟各位介绍哈、哦，有哪一些比较常用的，可能就直接再来跟各位介绍那个。诶，比较常用的像刚刚有提到这个机体加速器，如果你的手机认够大的话其实可以不用装了、哦、然后还有就是先从那个加速、哦、这个、啊、加速方法其实也非常简单的，反正你就装了这个叫 APUS 超级加速、哦、那它会秀出说你现在的手机为什么慢，它会告诉你说有12个应用程式拖慢手机啊，所以你可以把这12个应用程式记起来。那将来哈、哦，如果说你不需要它拖慢，很简单，到 CC Cleaner 里面把它 disable 掉，它就不会再出现了。但如果你没有把它 disable， 它就是清除，它过没多久又出来了。它那个是常驻的，所以你一清除它又出来了，那你电脑、你的手机还是慢了、啊，但可能会有快一点一段时间，就是当你把它关掉了。它还没在启动那一段时间会快，但它如果又从背后又开始又启动的话，啊，你手机还是慢，所以你可以用 CC Cleaner 把这几个有没有记下来，把它 disable， 不过你也不能乱 disable 掉，像哪一个可以的、啊、我建议是什么 Google Plus 啦，如果你没用到的那你可以把它关掉、哦、而且它占多少记忆体 25MB、哦、其实还蛮多的、哦、还有什么 Hangout 这个也用不到， Hangout 什么跟 Google 里面的那个聊天程式啦、啊，不过基本上你也用不到哈、哦、啊，这个不要关 Google Play， 这个 Play 商店不要关，好、哦，诸如此类的，那你可以怎么样，直接就可以把它加速了。
加速之后呢，它就会帮你把它暂时关掉。那再来就是 CC， 肯定有刚好介绍过哦，然后可以把它做一个批次的把它移除掉。那再来就是 ES 档案总管，比如说我想要知道说哈，我的电脑里面呢有哪一些，或者是说你要手机里面有哪一些哈要搬移的，然后甚至它可以用在哈网络上的方领，像我内部网络呢，手机跟电脑要连线也可以透过区域网络啊，然后。这个可能同学用的比较少。另外的话，有一个功能，我觉得还蛮好用的，叫磁碟分析器。它可以分析什么呢？分析你现在，因为同学不知道说，奇怪，我的手机为什么空间被占满了？到底哪些东西占满我的空间？你就可以利用什么 ES 档案总管里面的什么呢？磁碟分析器，去分析一下，到底你哪一些最占空间？后来我分析的结果是什么？这个 1.8G 这是什么东西呢？这个是拍照之后的小缩图。小缩图呢可不可以删？可以啊，它只是一个小缩图，就是你要展开成它一些小缩图，主要是那一张图了，它只是把那张大图变缩小而已，所以呢它占了 1.8G、哦、后来我把这个砍掉之后空间就出来了、哦、OK， 所以你可以从这个地方呢可以看到一些细节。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备份，超级备份、哦啊、超级备份的话、哦、等一下，因为我们先吃个饭、哦啊、下午的话再来看、啊、如果说你要备份东西啦，你可以去装超级备份、啊、关键就这个、哦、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、哦、那早上的话、哦、我想就先开个头，那下午的话基本上我们就、就是继续再来 run 一些其他的比较，我觉得我手机会用到的了，一些比较重要的 APP。 那另外就早上还有些好像有些同学他就是账号的问题还没解决，连线的问题还没解决、啊、我想可以趁那个中午的时间把这些问题先解决掉。